所以一般习惯是我如果先输出内，这个叫内回圈，再来的话外面加一个外回啊，加外回�键的方法就一选取它按 Tab 键，好，然后呢记得在这边按个 Enter，因为我在外面抛一个外回圈，然后把这一行哦复制到上面去，这边再加一个 I 就可以了。那这样子的话呢，我就把这个 I 啊里面的 E 就全部改成 I 就可以了。那当然你一样的方法，E 先删掉哈，然后但是 I 要放过来的话，其实最简单拿这个来改。然后把它改成什么？改成 I 就可以，因为它 I 跟 J 其实道理一样，也要转型的哈。那只是转型，你要再打一遍，我觉得干脆复制过来改，好，比较快一点。那这边的话，直接改成 I 就，把它 I 改成，E 改成 I 就可以了。好，那这样的话呢，它就怎么样？它会先跑这个 E 进来之后，把1到9跑完，然后呢，再下一个就变这边 I 就变2了，哦。然后呢，它就会再跑那个一到九哦，然后再来三，啊，把它执行的话呢，你会发现其实应该会跑出结果啦，只是说它会有一个问题，什么问题呢？一，哎，这边应该怎么样换行？有没有跑完之后要多一个换行？那因为我们刚刚怎么样？我们把那个换行啊，也就是这个意思是说，把 print 本来要的那个换行，把它吃掉了，end 等于没有了，没有就吃掉的意思，就把它清掉。那我们怎么样呢？哎，你要把它补上。所以什么时候补呢？就是当它输出完了。所以什么叫输出？就是这个回圈跑完了，在这里，请你补一个什么呢？补一个 print 就可以了。好，所以也许你在这边按个 enter，当这个回圈跑完的这 back 这边打一个什么？打一个 print，意思就是说哈，当我这个输出完了哦，这个回圈跑完一次。那我会一定会执行这个 print，这个 print 的意思就是说，我就输出，但是没有动，没有东西，就是会多一个 enter。其实这个是加一个换行符号而已的哈。那未来当然你也可以用串接啦，我在讲义里面是用串接，串接就是加一个反斜线 n 嘛，还记得吧？反斜也可以啦。那只是说用串接的好处是未来如果你用在，因为以前输出那个网页的时候啊，就一直串，它没办法用 print 啦，网页里面没有说用 print 的。只是因为我们这边是有可以用 print 哦，所以我在讲义里面的那个方法，你们也不妨可以试试看。那个方法就是用不断的串接串接哈，OK，那个串接的方法也可以再试一下哦。那个我们讲义的有没有？就是第87页哈，87页它是有产生一个 s 等于空的，空了之后再串啊，最后 s 加等于一个那个嘛反斜线。N 嘛，好，那个部分其实就是用串接的，就是串接的方法输出啊，结果会是一样的，但是呢，这个地方的话，可能就是最好两个都要会了哈，因为串接的方法对于未来哈，可能你做其他专案，像做网页的部分会比较有帮助啊。最后我们把它试一下啊，把它执行，那你会发现多一个换行，它就会跑完之后再 Enter 向下 OK 啊，你会发现这样的话基本上就 OK 了，意思说哈。这个地方输出完之后，它会在这边哦多一个 print，放一个换行在这里，然后再下一个意思说，因为它这边跑完之后，那 i 的值就变2了，2的话就变2啊，全部都2啊，再相乘的结果输出，然后最后又跑完了，哎，又一个 print，啊，所以以此类推啦，OK，那这样的话呢，可以做出我们要的结果，但是呢，其实啊，程式我讲过了，可以越精简越好。怎么样精简越好？因为你会发现用 string 哦，真有一堆 string 的话就转型。那有没有办法更精简呢？其实啊，前面讲你可以用 format。这边的话，如果你要更精简的话，其实啊，有的时候一堆一堆转型可以 format 啊，或者是说你可以用逗点啊。不过在这边 print 的逗点，它会多一个空白。那空白的话，好像不是我们要，因为空白变成说会多一个。一格那个，那变你好像就不是我们要的效果，所以这边的话呢，哦，也许我们可以哈，再用 format 把它做更精简的写法。那怎么写啊？也许我先在这边，把这个先注解掉，保留原来的，那两边比对一下，会比较清楚。如果我今天用 format 的话，那我可以怎么写呢？特别注意哦，因为我这边的话会有三个东西。一个 i，一个 j，然后一个最后的结果。所以呢，如果以后啊，这三个东西你要把它格式成，就是前面部分是格式，
前面的格式你先告诉他说，哦，我将来会有个变数，哦，然后呢，它会是乘上一个另外一个变数，然后呢，它最后的结果呢，就是再加个等号，等号后面的话呢，就是再一个相乘的结果 ，OK 啊，最后的话呢，再什么，再加上一个反斜线 t， 啊，也这个意思就是说，把这边的格式啊，底下其中一个，因为每个都长得一样，差别只是里面丢的东西不同，你就先怎么把它转换成一个格式，变数部分用大括弧了啊，大括弧如果里面没有冒号，没有点2f 那些的话，它就是可以放一个变数进来的意思。好，那再来的话，我就后面怎么样？再加一个点，好 ，format， 点 format， 有没有？然后 enter 一下。那因为我有三个大括弧，所以要给三个参数。第一个参数我就放 i， 它就把 i 放到第一个 ，OK。那第二个的话呢，就放 j， 第三个的话呢，就放什么 ？i 乘上 j。当然，你这边的话，你可以想说，那另外一种写法就是，我可以先创一个变数，然后乘完之后再丢啦。不过我觉得好像多一个，而且这 i 乘 j 没有很复杂，就直接写在这里就好。那它就会怎么样呢？会帮我把这个放进这边，这个放进这边，哦，啊，这个呢一样啊，一直，那就是，哎，把这边乘完这个，然后最后把相乘的结果乘完之后有没有？哎，最后再加一个 tab， 哎，那这样不就等同跟我们刚刚是一样的？只差别是说，如果你未来你很讨厌说怎么一堆 string 又要转，因为它在回圈里面跑只能用数字，你不能用一个字串哦。好，啊，我们如果用这种方式的话，相对比较精简呐，但是感觉起来有点像那个在 Excel 里面 ，Excel 里面就是先输入资料再加格式啦，感觉上比较像用 Excel 哈，所以这个 format 我觉得倒还蛮好用的，你们以后如果要做格式哦，就跟 Excel 里面格式化差不多意思啦，哦，好，那这样的话我们把它执行看一下会不会结果一样的，这种写法感觉精简 ，OK 啦，执行一下看一下结果会不会一样呢？哎，看到结果也会一模一样，完全没有问题，哦，那这种写法应该是，哦，目前看到应该已经是最精简的，哦，不然的话写法 N 个啦，随便你怎么写都可以，反正执行结果应该一样，但是每个人写出来结果可能都不一样。OK， 那也许这个写完之后啦，你另外就是练习我刚刚讲，你可以假设啊，你用串接的 S 等于空的，哦，然后呢，你可以把它串接完之后一次 print， 可不可以？也可以啊，只是说难度会相对又比较高，但是这种写法啊，跟各位讲，以后真的像。比如说，你要做那个把 Python 哦做像架设网站啊，哦，就是我前面跟各位讲，你不是用 Django 好了，那会常常用到这样的方法，一定要串接，因为它没有 print 这个指令。网页是说你我要串接成一个一个 HTML 的标准网页，然后再动态输出给那个你的客户端浏览器那边，它才看到结果。哦，啊，这个部分的话，可能用串接会比较多一些些哦。另外的话呢，我刚刚这边呢也有把我做完的那个 source 我把它贴到云端好了，所以如果你们要参考的话，也许可以参考那个云端里面的那个云端白板。那单元部分的话是第三单元，你可以打开来啊，底下会有那个我刚刚做好的画面，最新的版本的画面都会贴到云端上，像刚刚一个的，不过这边我是用，哎，这边好像用哎呦，你可以把它改成追啦，反正道理一样，哦，然后跑完之后啊，最后这边有一个是那个 format 的结果，哦，啊，另外呢，如果有时间的话，哦，不妨也可以试试看，如果在 VBA 输出的话，哦 ，OK， VBA 的话，其实我是觉得 VBA 有个好处，第一个呢，它是格子，然后呢，它这边也会有什么，有列1到9列，有没有蓝的话，它虽然不是1到9蓝，但它其实可以转1到9，应该是这个1到9。啊，如果我今天输出并不是输出到那个 Python， 我要输出到 VBA 的话，啊，其实写法几乎也一模一样，只是呢稍微不同啊。如果有时间可以先练练看，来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。